天父给你的福气足够你一生之取。朋友平安，让我们陪你读圣经，一天一章，生命发光。今天来读以弗所书第一章。保罗的书信中有四卷被称为监狱书信，指的是他在被监禁期间所撰写的，而以弗所书就是其中一卷。以弗所位在小亚细亚省，也就是现今土耳其的境内。以弗所在初代教会的历史中是一座很重要的城市，保罗曾在那里停留三年，为当地打下稳固的信仰基础。他写这封信的目的并不是为了解决单一教会的问题，而是为要让小亚细亚地区的众教会轮流传阅，提醒大家别忘记圣灵的真实与丰富，也让神的孩子们更明白该怎么把真理实践在生活中。让我们起来读以弗所书第一章。以弗所书第一章。奉神旨意做基督耶稣使徒的保罗，写信给在以弗所的圣徒，就是在基督耶稣里有忠心的人，愿恩惠平安从神我们的父和主耶稣基督归于你们。愿颂赞归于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父神，他在基督里曾赐给我们天上各样属灵的福气，就如神从创立世界以前在基督里拣选了我们，使我们在他面前成为圣洁无有瑕疵，又因爱我们就按着自己的意志所喜悦的预定我们借着耶稣基督得儿子的名分，使他荣耀的恩典得着称赞。这恩典是他在爱子里所赐给我们的，我们借着爱子的血得蒙救赎，过犯得以赦免，乃是照他丰富的恩典。这恩典是神用诸般智慧聪明充充足足赏给我们的，都是照他自己所预定的美意，叫我们知道他旨意的奥秘，要照所安排的在日期满足的时候，使天上地上一切所有的都在基督里面同归于一，我们也在他里面得了基业。这原是那位随己意行做万事的，照着他旨意所预定的，叫他的荣耀从我们这首先在基督里有盼望的人可以得着称赞。你们既听见真理的道，就是那叫你们得救的福音，也信了基督，既然信他，就受了所应许的圣灵为印记。这圣灵是我们得基业的凭据，只等到神之名被赎，使他的荣耀得着称赞。因此我既听见你们信从主耶稣，亲爱众圣徒，就为你们不住地感谢神，祷告的时候常提到你们，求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神，荣耀的父，将那赐人智慧和启示的灵赏给你们，使你们真知道他，并且照明你们心中的眼睛，使你们知道他的恩召有何等指望，他在圣徒中得的基业有何等丰盛的荣耀，并知道他向我们这信的人所显的能力是何等浩大，就是照他在基督身上所运行的大能大力，使他从死里复活，叫他在天上坐在自己的右边，远超过一切执政的、掌权的、有能的、主治的和一切有名的，不但是今世的，连来世的也都超过了，又将万有伏在他的脚下，使他为教会做万有之首。教会是他的身体，是那充满万有者所充满的。保罗说，他在基督里曾赐给我们天上各样属灵的福气，又因爱我们就按着自己的意志所喜悦的预定我们借着耶稣基督得儿子的名分。亲爱的朋友，如果你的账户里有超多钱，
但你却不知道可以使用它，那岂不是很傲吗？鼓励你，身为天父的孩子，你已拥有一切属灵的福气，包括接纳、拯救、智慧与产业等等，而且这些福气足够你凡事倚靠，一生支取。过去一路走来，相信你真的很不容易。从今天开始，尽管借着祷告支取神所赐的丰富吧。他爱你，也预备了最好的一切要给你。我们起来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求你使我真实领受到你所赐的丰富，并且在属灵的福气中胜过每一个关卡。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祈求，阿们。祝福你在神的话语中得着丰盛。陪你读圣经，我们明天见。耶稣爱你，我也爱你。